42，这个是10、11、12是吗13、14、15。13、14、15。This is 13。OK， 445。越向后越 OK。The later the better。7。OK。现在扎盖头 OK 了。估计有点问题，这个重量，你看。The Stellan good。这是挤的吧？这是挤的，这是因为那个在你的第一个，它有的歪向走，它挤的，啊 ，scratched。OK。它那个螺杆上料那个刚开始倒了，是后面没瓶子导致的吗？第一个螺杆上料。这没开诉讼，他推过来了。我开始，后来我看见他过来了，就开诉讼了。哦，就你没开啊，但是你要诉讼带。对，你要听下工的话，它就开嘛，开你再，你不需要管它，它自动会输送的，你只需要把它最后一个推向前就行了。最后一个要推一下。啊，对，你只管最后一个，你不用向前推前面。开始没开诉讼带。啊，对 ，OK。这最后就 OK 呀。啊。Silent effect is good. Just test the silent volume. 447, OK. The later the better, I think. 这是21, 22, 23, 24. The last three. 这可以呀。49呀。这最后一个和这个 just some big difference。39。Yeah。We'll try again.